手拿一根啊。对呀、啊，再放回去一个，再放一个，再放回去一个。这不是彩妆师搞的。哎，一个手一个。恒远，你准备好了吗？欢迎大家。那平常我们也有在营业，营业时间呢是下午1点到晚上9点，所以有兴趣喝茶的爸爸妈妈，如果说平常时间也可以到我们这边来喝茶，那我们长工叔叔会在后面泡茶给大家喝。好，那我们把活动交给硬汉爸爸。我们在夜市都可以看到弹珠台，那其实在夜市玩一次要10块20块，那奖品只有2颗糖果，其实玩小朋友大家都玩得很不过瘾，底板上下2根短的板木条，左右2根长的木条，加中间1个隔板，弹珠在里面跑，它就是弹珠台，对不对？今天我如果稍微变化一下，我一样是一块底板，这2根短的板子加长一点，然后再加1根侧板，那它就是书架。如果要做板凳一样，我一块底板，这2块把它加长，中间省略1根。不然它就是板凳，所以说只要学会做弹珠台，小朋友的5样10样玩具大家都做得出来。小朋友来大家都只有2个小时的耐心，后面就开始蛮长，所以就是那些爸妈在旁，我在旁边就陪他们玩捉迷藏。大家都会有一张这个，那这个就是绘制的点，它是长方体。高的在这一面，你说在这边这样是错的，这样子弹珠就比它高了嘛，所以是这样子，好，2只短的，2只长的，还有一只更短的，没有缺口的在右边，更短的有斜角这一只是在里面，有斜角的在里面，那个位置在哪里？可能到时候家长要帮忙过来，因为我们今天还是要有手做的乐趣嘛，那。怎么把这张图上面的点都画上来？第一步啊，短的这一只就放上来，切起下面的，切起下面的平面，然后画一条线。这条线的里面就等一下这个要粘的，再把长的切起刚才的位置。你也可以把这个布拿开，这个放上去，再画一条线，有这2条基准线就可以开始把所有的点都画出来。所以大家看，3.6，现在都讲公分哦，3.6，3.6，3.6，3.6，左右对称，画完就会有水平的线出来。然后接下来。从下面，从交叉的这个点，3.2，3.5，3.5，3.5，3.5，到这个3.2就可以了，把这些点上下连起来，所以就会有垂直跟水平的点出来，那这些定位点就全部都出来了。对，所以这里面最难的应该是画这个步骤啊，比铁钉那个反而是很轻松的。大家可以看，有5根长条状的，那长条状，到时候做好弹珠就是会掉下来一颗一颗，这是弹珠的间隔。接下来可能大家是可以开始的。我们今天第一动作先把好，Hello。我好了。对，那我们来打。反正这是爸爸。哦，好啊，立体好了哈。那我帮你加打点。你在这边画一条线吗？是的，爸爸。对，你明天再打之后，把那些点。用一支笔，有抽到的。好，对对，这边。来，那还少一根吗？对。还有一只小短的吧。
那个是要先在板子上面画点，然后再看。还有这只啊，画上去。等一下，这边比较长，就是那个比较高啊。这里画。画的哦，对，你刚刚对啊，我们是一点怎么对好？一开始啊，先画这，先画上，帮我压着，因为你现在找不到这个定位点，4.5公分，8.8，3.6，3.6，3.6，标出来。接下来一样从这个点，你这边画出来之后啊，这边啊，等这个距画出来，你可以画出水平线。那再垂直是3.2、3.5、3.5、3.6，画到这个3.2就够了。因为画到3.2，你就可以把这一只的位置放出来，这个到时候弹珠一定过得去。所以上面等距离画，你可以画出垂直点。所以你先画到这边。放到这个3.2就可以了，放到3.2就好了。对，因为这一边的啊，一定会准，会准是到这边，是因为这边是要让这两条吗？不用，因为这个都是要让弹珠放进去的，就是两个吧。对，3.6，3.6。可是这边有个4.5。对啊，我已经量过了。还要再补上5条线，为什么要补这5条？等一下我们会有5根挡板，对，然后这个挡板啊宽0.6公分，所以我们等一下在这里每一个的最下面8.8公分这里，你在这条线的左边0.3公分的地方画虚线。那你还要画是不是？做应该差不多。那还要交个0.3吗？看不够5地方。啊，对呢，这很重要。这地方，那每一个间隔就会都一样，大概是2.9公分，这样子。好。画到这边啊，接下来可以画在这边上面做交叉点。这个棋盘状就是这个隔板，那我们讲 A B A B A， 有36有5条嘛，对不对？那这个是2个 B 的点，那我还有3个 A 的点，对不对？因为弹珠如果都一样，弹珠就直接掉下来，它不会叮叮咚咚、叮叮咚咚这样。第3条线、第5条线。那它的点的尺寸就是开始从这边开始算，10、40、35、35的连起来，这3个线就出来了。然后接下一个旁边，然后呢，接下来下一个10。孩子好了没？想好了没？好了。爸爸快点。这个是 A B。选项是 A 在这里 ，A 嘛。
画是 A， 因为 B 你已经都画出来了。对。好 ，A 这里十，四十，三五三五三五三九十，等下就可以拿这一支，这支叫中心冲，就可以对着你画交叉的这个点啊，它有一点尖尖的，对着这个尖点，轻轻压一下，它就冒下去了，对吧？因为这个有可以压到很里面，然后会蹦一下，会弹出来。那个是对很硬很硬的木头。那今天这个松木很软啊，你只要针对这个地方轻轻点一下，那个点就出来了。等一下，你要换我了。老师，这边好，你看老师，你帮我们换。这顶过了吗？这顶过了吗？这样真的很默契，就对。然后上面。好，那妈妈拿，你看一下。下面这个不用，下面这个。好，妈妈又拿 ，OK 吗？对，好了吗？这个啦，收收。哦，好吧。来，站好哦。您那也可以用这个先冲，压点。好，谢谢。好，谢谢。好，您好之后。明年好。那个都可以粘边的，先看一下这边哦。好，那我们要粘的时候看哪一个面比较好看。有人觉得这个木结有特色，它小的太厚，太湿的话它不容易干，就会一直跑来跑去。如果像这样薄薄的，可能5到10分钟就干了。好，这边就是磨得均匀 ，OK。然后这里，来画下，这边一样，这边有就可以了，对，就这样。有就可以，因为主要就是有双方都有一个粘性，主要这边比较均匀的，然后跟下就是沿着底部，对啊，你要放压上去。好了，你们粘粘，你在后面，你们粘粘粘，所以我们要再飞一点。那你不是说在上面吗？你这个洞啊，对这个洞啊。怎么了？我担心他一个搞不定。你这边会有差。嗯。连那个手都熟。没有。要等一下才有。要等一下才有。强的最后距啊，因为都粘好之后，你直接量那个距离，转一点。你挡住我的视线。Thank you.
我先找可以吃的弹珠啊，把它挑合格。大弹珠就，因为它弹珠有阿索比嘛。妈妈，请帮我。